大集合现在开始。嘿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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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快！嘿，真的跑起来！嘿，快要登顶了！嘿，不容易，不容易！哎呦！欢迎收看《综艺大集合》，去不完的终点上的台。是谁？这真的跑真的嘞！我天啊！是谁出的主意啊？是谁是要跑？你吧。哦，是啊。就你说的啊，那个每一次的拍场都不一样，因为今天来的来宾不一样啊。我们也要锻炼我们的体格啊。是哇，对不对？是该好好锻炼了。你看啊，我们今天为什么到这个点呢？各位可以多看一下。哎呦！湖山水库，对对对对，哇，那水库多美，对，哎呦，你年纪很轻哎，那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云林的平原啊，对对对对，在山的另外一边呢啊。那我们今天介绍来宾为什么跑这段呢？这每一个都很厉害啊，是吗？今天哪很厉害吗？哎，从这边介绍好了，这边看起来比较厉害。哎，李俊宇，廖优，廖优。笑笑，哎，刘雪，是的，主威，哎，这厉害，这厉害，哎，这边我们的大哥，还好，热心，哎呦，新朋友，新朋友，还有 Mina， 好棒，哎呦，来了，安心二人组啊，安心二人组，不是安，徐新阳，第一次来，你看他第一次来吧，第一次来，以前我找他，哎，你要上大集啊，他说大集的游戏好像比较简单哎，他说很简单，没有，这样讲，你都这样讲吗？没有。没有什么挑战性，所以一开场就带着我儿子一起跑步。哎呦，你这样会不会他会来很后悔？什么叫后悔啊？对，我们两个都是陆战队的，我是他学长啊。哦，你也是陆战队？对，我海军陆战队298的，你海军陆战队动山腰，动山腰，看到没有？轮到后面轮一轮啊，当然差很久，我是他爸爸，不差很久。什么话？所以呢，今天有这么强的组合，一开始啊，上次播出啊，跑砧板引起热烈的回响，有吗？大家会热烈讨论吗？啊，不得了，太精彩了。对，说啊，这个跟砧板设计的刚刚好，有的压线，有的不过关，真的嘞，都很精彩内容。所以今天一开始呢，我们就要挑战硬的。哎呦，这么硬就是砧板，怎么挑战？力与美的结合啊，是爆发力跟竞争力的这个比较。是是是，对，我们今天跑砧板，女生先来跑。只要通过的比板子还快2000块，2000块啊，距离多少？女生的是先从50开始，50公里，50过关2000，挑战60的人可以直接说，我女生能力强，我还有60的，60直接跳4000，我 double。70的瓜哥，70是给男生的，就男生一定要储存60开始。我觉得我这个减很简单，我从70好了，直接就5000了。哇，还可以这样呛名的，我要直接70这样啊？对，我说哎，我觉得像郭忠就会挑战70啊。对啊，70跟50的站板的数量都是一样的，一样的，只是你的距离往后而已了。对，那很难啊，那女生跑到呢，完全是给奖金。第二阶段我们还有第二阶段，这只是第一阶段哦。这第一段阶段过了之后，第二个阶段就是10000了。还有10000块的，那第二什么阶段呢？我们先不讲，我们现在进行第一阶段，直线冲刺的啊，哎，奔跑吧万里长城的第 Part One， 好，女生先来，来哥，加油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跑这个奔跑万里长城第一阶段的50，刚刚说达阵的，哎。2000啊！那有来宾吗？他在这兒。哦，对，对，哎，来，你是男生对不对？跑过头。这边，你想干什么？护花使者，我叫赖恩士。赖恩士啊，恩士，跆拳道学分。对，跆拳道，练跆拳道。什么学分？学校？麦寮高中。麦寮高中，哦，你也是麦寮高中？不是，我是中正大学。中正大学，大学生，体育运动的。对对对。哦，那你这个应该很简单嘛？50对你来讲，应该挑战60的。老了，你说我老后面都是阿姨了，对啊，你才十几岁就老了，哎，挑50应该他会过了，应该会了。那我想问他是什么专长的？是排球，排球，哇，那我也很有力耶，篮球，但是我才是真的老了，对，这倒是真的老了。好，我们欢迎观众，有能力这个也不容易的哈，对，男生就先放后面了哈，好，你先到那边，女生先来，好，你女生要跑这个对不对？50，那我们先看他跑。还是决定你们跑，但是如果跑不过，你们也不用跑了。好，来，2000块钱哦，请准备。好，
这个五十是两千的，如果你要挑战四千有60，要不要？55啊，55。后面有六三千吧？那如果你真的很厉害的话，还有70。你的能力自己想一想。但你有没有？你哪边温挑就两千块？两千啊，你若讲要跳卡侪就三千嘞，哎啊，这边四千哎，你跳卡爆死就四千，四千嘞，跳卡爆死，你要你赶紧休息。那如果后面没过，可以再啊，不行了啊，那自己想那想办法，求稳呐，好嘞，我是菜的，好，各位同学请准备，奔跑吧，万里长城。一点点，哇，是蛮难的呢，不容易，他已经是体育系，他体育系他还没过，哎，差多少啊？其实后面站板有几乎完全停下来，哎，因为那个站板啊，到那个角度还会停一两，对，斜了，快停下来，然后又倒，是有机会超过去的，有机会，你为什么放弃？你有全尽全力吗？已经有了，哇，他们尽全力了。谢谢行，你是吓到我们所有艺人。我们想说你都过不了，他都没过了。主威，主威，来，主威加油，你呢？主威加油。主威，我还以为主威是挑战后面的呢，哦，是吗？没有，我觉得要先就要有人过，要才有信心啊。嗯，最起码要2000过嘛。对啊，对，一样。不然后面那个社七咪呢，这怎么看？完了，那我也想试试看。刘谦可以吗？我可以在他前面吗？你看，你要先跑是吧？我先跑。好，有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就我压力没那么大。对，如果他过了，你没过，你难过。对，我会难过。不行，你还是先跑。给他压力。来，准备好。过了。一起跑就有了。他超快了。你把他拦下来。啊，后面没力。啊，他都不过人难哎！啊，前面他很认真的呢，前面不是跑上坡是到三分之二，他那个已经变慢了。上坡实在是太辛苦了，但是相对板子也会变慢啊，因为它坡度是一样的嘛。但是很精彩了，哇！辛苦了，朱安，你很棒。差一个板子的，一个板子而已，一个，你差一点，半个吧，主位差一个板子的，差不多差一个半左右。你是？你到哪里最痛苦？是上到三分之二嘛？对对，快到的时候那个爬坡没力了。对，我看你前面脚步很快，到那个快爬坡，你脚就没那么快了。对，就差那里就一个板子了。你基本上大家平常在跑步哦，都是跑平地的嘛，没有在跑斜坡的。可是我们上次看蓝波老师，他是真的后面在加速，真的好厉害。所以要心理准备好，爬坡就要可能要加点力。大腿要努力。很精彩的，给他鼓一下哦。来，我现在是全村的希望吗？对你全村的希望啊！我会尽力。村里来一个暴走，如果你全村的加油！加油！主威都跑不到了，如果你真的跑不到，加了啦！怎么样？加到5000！哇！5000啊！加到5000！飞了啦！等一下，飞跃的流水。后面那个爬坡真的会让人家腿软，所以我们刚刚跑几个才知道，女生45是有机会，50我看五组位都不行，对，奶奶应该不行，不行啊，我们剩下的可能没有办法。好，我先问他哪里最痛苦，一定是上到那个爬坡最痛苦，太陡了啦。哎，他有进步哎，他上次被我们羞辱之后有进步哎，也可能最近有练哦。哦，哎，问一下怎么样？真的老了耶。对。怎么会这样？不会，还算接近。而且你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你跑完了，我们不会察觉你脸色苍白。真的吗？你本来就很白，你已经很白。今天夕阳看到我，跟我说，你以前不是很黑吗？你怎么变白？我嗯，没有啦，你很白啊，你怎么样？有黑过白。所以我刚刚你们两个跑，主威跟你跑完之后，我觉得45公尺会比较有机会。对，我们要人性化一点。对，笑笑，笑笑可能40都没办法。试试看嘛。45，45，45。我知道了，老公，刚50，我们刚刚比较主威啊，刘璇都很接近，对，他们跑45就可以过。那你想说你拉个45，让笑笑啊、Mina 是设计他们跑队，他们可能要40。还是这样，你们从上面跑下来看看，那会连滚带吧？对，然后比较快。我现在多贴心，你看工作人员马上用。这多少？这多少？小心降噻，小心跌倒，小心跌倒。45，这个45，45嘛。你一定要露脸，真的量过。板蓝也可以跑跑看啊。
好，可以的。兰兰三百啊。300块，为什么没这么少？现在45本来是2000，现在1000了。1000啊，谁先来？笑笑来，来来，笑笑来，笑笑先来，笑笑加油！笑笑已经很久没来了，加油加油！笑笑，忙得到处旅游哈，真的好在玩哦。预备，笑笑，我们也救他，你跌倒，他也碰伤了，还可以加油，可以，可以，都上了吗？哎呀，也差一点。所以他没有过，他前面没有没跌倒，没有踉跄的就过了，蛮接近的啊！我在那边完全感受到他的无助跟渴望，蛮接近的。可是夏夏是平常就一直在运动的人，他每天要上多少课啊？真的。因为这是短爆发嘛，所以会比较心肺用的。对，突然爆发，突然因为很久没有跑步，因为平常都是一直跳动，然后没有像对啊，没有氧化，所以你刚刚脚步差点不稳。对，差点不开了。最累就是那个爬坡，对。对，超累。爬那一坡真的要费点劲了哈，很可惜差一点点，差一些。每一个人到现在，兰兰你一定要过了，兰兰可以了，不然是过不了的。我压力好大。对，兰兰现在唯一有机会的哈。起步稍微慢了一点，慢了有点慢。后面能够有这样的耐力把它拼回来吗？啊，完了，慢下来了。这不行，这不行，不行。这个不行。他鞋子也都掉了，你的鞋子呢？人家掉护肘，他掉鞋子。他是差最远的，跑山送鞋啊！啊，哎，真的没人过，这个太难了。我还要跑障板啊！怎样啊？你刚不是绑好鞋带了？不是，鞋垫了。跑到一半发现不对，走越跑越怪，我鞋垫没有拔掉。这个就是人家哦哦，鞋垫一直掉，鞋子快掉。他有恨天高嘛？对啦。哎，这个就距离更遥远的，差了5片嘛，差很多啊，5、6片，恨天高。我跟你讲，今天是陡度太陡了，所以那个距离又拉开。我觉得45让主威跑再一次，最后一个还是2000块，应该有机会，有机会啊，主威，你会唯一有机会，所以他会比较累。好，其他我看是没有机会，应该是很难的啦。40锅，啊，主威你最后一个，你刚刚跑50吗？我刚跑50，我可以再挑，我可以再挑，还可以再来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还是一样，我把它距离缩短45，2000块了啊，来。刚刚是差一个板子，我把它缩5公尺了，第二次跑希望能拿到2000块。大腿哦，应该很酸的，现在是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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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错啊，这个距离有，他刚刚50等于3、4片的距离，说差不多是1片嘛，对蛮多的，对啊。哎，刘璇，你要挑战？挑战必须的。等一下，我先问他一下。哇，好喘哦！今天差不多结束了，蛮多的，差不多了。今天运动量差不多结束了，很够。而且你这个速度就刚差那个5公尺嘛，对啊，对，你多了2片嘛，那赢很多嘞，快了差不多2片左右，厉害，会过的还是会过，2000块奖金带回饭店。我要挑战，你要挑战，你不要输哦，人家没有任何理由了，你看他都可以哦。对啊，你缩短5公尺，脚又比人家长，我会尽力。脸还比人家白，我比他大5岁以上。哦，哎呦，这个有，难多了，50岁了都过了。没话讲，我会尽力，我会尽力。预备，全。45公尺的挑战，可以哦，有2000块的机会。也是运动员，篮球员。可以，要赶上了，要赶上了，快快快快！恭喜获胜！哎，所以45是属于人性的嘛，人性五十几乎到达不了了啊！哎，而且跑赢300块嘛，不止啊，不到1块半，2块半块而已，半块啊！这次就不会像上次那么没有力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而且眼中有一点希望，有希望会跑起来更有力了。对对对，已经有预设那个爬坡是怎么样的，对，跑过了嘛？对对，所以体力会撑过。你们两个各2000了，启哥来颁奖，来启哥欢迎。我们正在世界的园长，没带钱颁奖吗？对，来2000块是先主位，谢谢齐哥。这个刘璇这边2000块，不是2000的，我说省多了。阿北说，阿北说，接下来一杯照耀，我个人提供奖金多少？1万了，我跳舞了，5万了，我了。我还有一点老本，所以你1000块就好了。没有了，我4000呐。不要了，啊，不要了。不是齐哥，不是要不要也要，你要过啦。齐哥，最近不是买房子比较缺钱？我很久没买，没有啦，买好了啦。我已经多久没买房子了？是，对啊，你让我儿子在那边。
帅，他说奇怪，我比你年轻的时候还帅。喂，你别照，这是不是？是不是有套大套掉板而已？我来，伊就经经掉我了。经掉你，你是别照，唔照？我别照。啊，这四千公啦，四千哦。你若达标四千，这四十五嘛。你想我干好就达标。有机会啊！外形你都提得上。女生都过了。我先拖鞋，短身拖鞋子。过关，我个人加码四千哦，跟他红包没关了哈。预备。好，齐哥。齐哥出发了。哎，怎么样？跑啊！我是让你掉到了冰箱。我逼跑啊！逼就是齐跑。你跑得很好哎。逼就齐边叫。他在跑步，刚美，他们那两步有像吗？对，前着实吓了一跳，前两步吓一跳。哎，好，各位来了，预备，听哨音就跑了哈，预备。而且他的速度很稳定啊，他没有慢下来。不可能！你刚刚回来了，这个是好嚣张哦！哦，哎，来颁奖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哎，难怪他刚说不要你花那么多，花一千就好，很有信心哎。七哥，我借外籍哎，我叫美女来颁奖的。好 ，Mina， 颁奖2000块钱。哎，两个，两个颁奖哦。你都没喂，你都没礼貌，爱拥抱起来。哎呦，喜欢瓜子，咬我，咬我，咬我！啊，个姐，来，设计，设计啊！好，来个颁奖，现在的设计啊，哈，设计，哎，要，放下，放下，咬我，咬我，咬我，哎，真的好厉害呢！谢谢，恭喜，跑得到呢！先休息一下，跌破眼镜呢，请给我们讲，哇，你就厉害啦，七哥，跌破眼镜呢，七哥，我更好照呀，对，哇，更好照。他钱拿走，他很开心。他这边还有钱。没事，他没听到。不要转，不要留在这里。我们到弯道那边，我们进行下一轮。还有下一个机制了。弯道比赛，快走！接下来第二阶段难是哪里？是 F1 最难，就是发夹弯道。对，他在操弯道一定会放慢，但夹板子也会慢。哦。所以我们刚刚从原来的50公尺开始，哎，跑这个粘板，但你说跑那么长到上面达标嘛？哇，还要再往上走，上面达标嘛？好，上面达标的话，那原来距离很长哎。对啊，那相对你转弯的时候，法夹弯转弯的时候，板子也会慢，也会变慢。对，有可能。所以这是我觉得男生来跑，女生就不用跑了。是，那女生应该。那后面这一段大概多长？后面这段。对，加起来一共大概90啊。90哦。从基等于是跑上坡的100公尺中。对，起点到终点跟粘板跑，不，粘板速度有多慢，你就多慢嘛。是。那这个你们就。哎呦，还有新二人组，还要安心哦。刚刚不是在笑别人吗？现在好好的。因为新阳是跑弯道的啦，我是直线标枪，从直线跑的。直线的那一关路，他怎么跟你一样都很会躲啊？没有，我没有躲啊。你没有躲吗？我比较会闪啊。国中要跑一下吗？好了啦，你刚刚跑这样还有力吗？可以啦。我们先看新阳跑一下。你看我先看。李静不用跑吗？李静。对啊，进来就跑。这位同学叫要游，你看游下雨的，下起来啊。哇，那一太阳雨啊，太阳雨更有感觉。对啊，跑一下吧。就90公，从50开始跑，到达标。哎，这个比较难一点了。嗯，奖金啊，过一个应该4000块吧。哦，能挣到4000块，对不对？4000块，要谢谢。对对对，哇，王一刚，不一定会过啊，眼睛都张开了。他一定会参加的。刚刚有点想睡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是4000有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还有五个哦。大哥哥已经跑不动，我负责推。啊，大哥哥，这个很重要。推。同学，还有同学，来个同学哈。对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来，你的同学来。来两位，哎呦，两位哦。大名是李家豪。李家豪哦，什么学校？麦高。跆拳道。两位都是麦寮高中。对，17岁啊，有的。没有，15。15。体力最巅峰的时候。高一啊。对，巅峰啊。你也是高一。我高二。高二。17岁。那你先第一个跑喽。好不好？对，你第二个跑，你第二个跑，那第三个，后面就我们一人。第三个，李静要先跑吗？我三，你三，好，
用是郭俊荣压轴好了，好，胡三五，郭俊荣在我们前面跑啊，他如果跑不过，那我们后面就很快，他跑过也要跑，怎么办？陆战队，陆战队，他的脸要如果没过，他们就不跑了，那他跑得过，你也不用跑了吧？可以试试看的是，前面有三个跑，你可以慢慢看嘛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我安排这个棒次了哈。好，郭俊荣压轴了哈，来，请就位。好，来。弯道九十公尺挑战是体力、耐力与爆发力的三重考验，七位挑战者全力冲刺，谁能赢得4000奖金呢？好，谁排棒次开始跑了？总共长度九十公尺。第一棒是我们的嘉豪，嘉豪预备，加油，加油！哎，开始了。哇，因为下了，现在因为下雨天了啊！哇，加油！放心，别放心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有？有吗？过关呢！有吗？刚刚好。太强了！刚刚好压线，刚好在压秒压上了，是太精彩，太精彩了。他的线刚刚好，好厉害，刚好过。对对对对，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很厉害，他同时啊，几乎同时啊，同时同时同时。但是有一个地方注意了，选手，你看我们注意看，他在他跑弯道的时候，他人是甩出去的，对，所以他那个会增加一点长度，离心力，对吧？你刚跑的时候有点快跑出去，对不对？而且又稍微有点滑哦。对对对，哎呦，最困难是哪里？转弯。起跑的时候，起跑的时候你他就滑了一下，那你转弯呢？转弯也要注意，因为。你的脚会滑出去，会滑。嗯，哎，你刚刚看到板子是看不到板子，你觉得没希望，对不对？因为跑完这里的时候板子不见了嘛，对吧？可是这边比较慢，这个转弯它也很慢，还有机会往上冲。对，所以刚好跌到你刚好，所以我们算得多精细。哎，真的真的。哎，恭喜你过关了。还有4000了，4000了，真的好厉害，厉害厉害。好，你们选手要看一下。我为什么叫你在那边看他们怎么跑？不要觉得板子没有就没希望，因为过来之后它转很慢啊。对，来第二位，来。来，接下来 N4 啊，预备，好，加油啊！预备，好，起来！第二位同学，这个慢哦，这个稍微慢了一点点，可是他很慢，很滑。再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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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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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弯道稍微慢了一点点，最后的冲刺，啊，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板子好像比较快，没有，有过了，过关吗？也过关了。哇！厉害，刚刚好。天哪，这两个同学太厉害了，太精彩了啦！不是啊，你刚刚跑到这里，你起码我就觉得没机会呢。但是后来你看这边板子变慢了。他其实是最后用扑的那一瞬间，所以压到的，压到那个线，不然的话感觉看起来是比较慢。因为我刚刚肉眼这样看，好像板子比较先下。对，但是他用扑的，所以他就同时，几乎同时，超接近的。恭喜你，恭喜你！这样有没有信心？我有没有一点信心？好，接下来就是李静，加油！起加油！李静，现在刚刚到。对不对？好，谢谢。他三片左右，这个陡坡很辛苦，转弯是更辛苦。转弯还有一个上坡，没错，大概是。最主要的是看不到板子哦，跑到一半板子已经不见了，没有希望的感觉。哦，会没希望。但是你的速度完全，他会领先在这个地方，可是你会领先在这个地方弯道。但是过了弯道之后，他又快了。对，所以你刚刚是差不多这里快超车的，可是到那个地方你爬坡，他刚好倒得快。对，所以差了两块板子，差不多两三片，很辛苦啊。这三块差不多，三块多，这是极限的竞争。我觉得超好看的。但是我觉得就是要跟大家说一下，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其实你看不到板子，你还是要放弃，放弃。你有点放弃了，没有？对，我是美丽，不是美丽了。所以看看他们了，你先下去跟他们讲哈。那就说不要放弃，不要放弃啊。谢谢。今天来一个新同学叫廖庸啊，廖庸哦，哎，预备，郭宗佑，开始了，加油，哎呦，这边一直在拼队，这边慢了，这边慢了，不要担心，这边慢了，这边慢了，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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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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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
退了。跌倒还好，他跌倒的很帅。哇！啊！哎！哇，这个是厉害啦！你会过的。老天都为你哭泣了。哎呦，太阳还下雨，辛苦了。你跟不破开，你早就过关了。对呀，你以前是福大体育系，没有师大体育，师大体育系啊，我拿过很好几个冠军嘛。也还好，还好。专门田径的，国中的时候是田径队。你刚刚为什么突然破开？是脚没有力了？突然一个转弯，然后又上坡。哦，你觉得肌耐力好不好玩？软脚，还不错，腿软的啦。你看你破开的还可以去耶，你还是差一点啊，100公尺是11秒哎，哇塞，非常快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来安安喽，星星，好了，你们转一秒先下去吧。安心，安心。现在选手是胡世安呢，加油！预备，冲上来！加油！我第一次来节目的安安，好像比较慢，起步比较慢。啊，这个速度稍微缓慢了一点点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有机会啊，有机会！还有，还有，还有！加油，冲一下！好像板子先，好像板子先，差一点，对不对？啊哈哈，有过吗？真的假的？有过啊！人先扑到了，他是有扑到的。哎呦，率先扑到。对了，可是我觉得他是均速。对对对，他一直没有去冲，他从起跑就是均速，他不管外面怎么样，他是均速啊。哎，他在这边应该就没有被甩远。对，没有，没有被甩远。同学也看得出来有加速，有缓和，有在加速，他是一直均速，看得快倒了他也没有去冲啊。真的哎，不是，但后面那个板子确实是很慢，很慢，比较慢一点。哦，所以是公平的嘛。对，但是因为这边还是会滑，这边还是会被甩出去啊。差一点点没过关，应该其实一开始应该请瓜哥站到终点啊，等一下爸爸抱爸爸抱，还有小孩跑过来，应该会更好。不是，他跑更慢，应该是拿了存折。现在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哎，真的过关，不是我讲过关了，是影片说话了，影片说话。那我们已经花12000，好，12000了，很多参赛者哦。许新阳，好，来看一下，安心了，有许新阳来。好，许新阳，许新阳的感觉一开始是冲刺。有，这有机会哦！你这样就有机会了。来来来来，再来再来再来，这样有机会。啊，这个耐力有没有办法撑住？转弯，还有，最后一个转弯，准备，冲刺！哇，慢，这下慢了，他慢了，这下没过啊！他慢了一点点，输了一片。啊，但是很精彩的。啊，输了一片，输一片，很有运动精神啊。刚转弯的时候有点滑到，真的被甩到。哎，目前就是因为下雨天，所以地板非常滑。那比赛就是天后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了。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我再一次一定过。再一次，热完身了，你们上瘾了。好，哇，对，最辛苦哪一段？最辛苦就是要跑，都还好。他们都有训练的，对，真的好厉害，都是均速了。对呀，对呀，哇，没过关了哈，来，可惜。接下来是郭宗佑，郭宗佑啊，哦，哎，郭宗佑最后一棒啊，加油啊，预备。郭宗佑冲刺！哦，他快过了，这么快，步伐就是如这么快，又是有太阳虎爆发，再来，还有，郭宗佑还有，郭宗佑应该可以轻松的面对这一个难关，比梯队，哎有啊，比梯队，哎有啊，有悬念，多很多啦，很厉害，郭，哎呀，他是所有看到这样的除了运动员这样吗？他算跑很快的，而且他到终点还放得很轻松，耶，有没有？他觉得他赢定了嘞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，像波特一样。是，他速度很快的。对啊。哦，哎，奶奶也跑上来了哈。奶奶速度很快，奶奶。追得很好。好累。跑上来好累。郭宗佑，来，哇，郭宗佑刚起来的快。跑得毫无悬念呢。现在几点？干嘛？现在6点，差不多了，98指哎，我觉得有点暗哎。你拼全力了呢？全力啊！哎，我刚刚看你跑，你速度没有减啊，一直往什么？但是我知道你这一定会过。我刚刚转过去的时候，我想说，哎，全部倒光了。没有啊，那后面会几块会慢啊。对，你看这是公平的，你最后倒下去的时候，那个板子都还没到嘞。对啊，现在会了吗？
那正式的，现在正式开始了，正式的。你不要这样，示范大，不要这样，不要有过的我们要恭喜他。哎，我难得看到你中间会有点腿软的，最后后面我已经快跌倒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已经快跌倒了，好危险，这个很难呢，这很难，这很难。对对，这个弯道超车是非常难的。好，今天呢，谢谢大家所有选手，我们要颁奖了，恭喜恭喜恭喜，来来来。那奇哥这边，奇哥刚拿了4000压吐出来了，不是这边刚刚奇哥的，奇哥弄海泥，这边有6000啊，六，那这边还有，对了，我10000，这样16000，对，我来替你，我来替你省掏几嘞，掏几嘞是啊，那同学同学啦，同学先来，下好，下好4000块，掌声鼓励。你这个设计非常好，大家也会成为这个观光景点，在那边跑啊。对呀，好，万里长城这边会很累耶。这万里长城，这我就不敢跑了。这叫赏樱区嘛？对，对，赏老鹰啊。真的有吗？有老鹰。哦，这个地方要秋末都是老鹰。哦，真的？你看有好几只，有没有？哦，有哎。那是哪只？燕子。老鹰当然是燕子。对，这个小孩比较小。小鹰啊，小鹰啊，小鹰区二位。好，来，我们第二位。两位同学，等一下，你们不是田径队的？不是，是跆拳。就光练跆拳道，你们跑那么快哦？所以平常也要练跑步吗？有。哦，体力继续增加。他们我说17、18岁是14、15岁是体力最好的。最好的时候。而且他们跆拳道脚拉得很开啊，拉筋的，对不对？是有机会来这边练，跟老板借场地练哈。哎，来万里长城跑哦。接下来还有一个4000是啊，不是安安的。哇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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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赢了3、4片，是太厉害，这个最厉害的。对，我们今天呢是在这红蚂蚁生态世界啊。对对对，我们谢谢园长的照顾，我们来到这边，因为这个地方太大，也拍不完。是，你看这个水库还是非常漂亮。对啊，你看中秋节到了，月亮出来了。这样底下哪里啊？哎，在哪里？这边底下烤肉吗？有啊，中秋啊，那月亮出来了。没有啦，快到中秋节了。你们没有吃到我们家的叶黄素啊？哎，所以看我们讲月饼还是叶黄素。谢谢奇哥提供的这个场地哈，光宝宝万里长城继续送幸福。来，节目一开始，瓜哥带领所有艺人在长城上奔跑，感谢大家不畏风雨的精神。接下来进入新游戏一比压压，两男两女一组轮流出发，从起点拿水盆用鸭子步的方式走向终点，将水倒进水桶，途中有障碍物，累计秒数最短的队伍获胜。来，进行新游戏，也是一个小游戏啊，因为刚刚各位来跑那个长城啊，哎，全身肌肉都酸的了。很多人都瘫了，接下来大家这个都没有拉拉筋啊，接下来呢蹲的拉拉小腿、大腿、前侧、外侧都可以拉到。你看，我们都带叫我们带鸭子的，所以你要拿一盆水学鸭子走路，跳到黄垫上再走路，再跳过绳子把水挤满，啊，秒数短就获胜。把那个桶子弄满水就结束了。对的，一人端一桶水，一盆水，一盆水。哦，有4个人为一组，你们都带好了吗？对对对。你看你们4个好好示范一下。走路嘛，鸭子走路端水到垫子要跳上去，然后下来走路，然后跳过去把水放进去，然后要走原来的栏地回来，回来要跳过来，哦，回来还要再鸭子走路回来。你听我讲，到完了之后这个就可以出发了，哦，第二棒就可以出发了，哦，那个呢原地要回来跳过来，不走黄，哎，不跳黄垫，哦，只是去了要跳黄垫，回来不跳黄垫，走回原来后面等待，啊，所以这上面这条去，然后这边回来，啊，对对对对，了解了解。你们4个人可以示范的，你们对不对？你们怎么安排棒次？好，安排棒次吗？对，好，我对，我是队长嘛。好，你第一棒。你啊，你第一。是你队长。好，我第一棒。你先摔给我们看。我先摔给看。你这怎么会摔呢？你队长嘛，刘璇第二棒嘛。好，对不对？好，奶奶第三，郭忠第四嘛。OK OK， 好。对，那这样就满了。看起来很简单呐。对，还好吧。拿水给我。哦，这水好像很重哎。对。哦，我告诉你。满了耶！对啊，对啊，你看你有办法保存到这么好？可以啦，来，你们准备好了。简单的吧。示范赛，示范赛，一比压压，一比压压哈。来，没跑就满。哎，获胜那一组有4000块奖金哦。那我们现在是示范给大家看。对，你们是示范赛。来，示范赛，注意看哦。所有鸭子都是从红毯跳到蓝毯，然后拿水跳黄毯，再走路跳过去装水啊。来。
第二棒进，装到满为止哦。挂科，挂科，因为一比丫丫。98秒，刚刚第三桶就可以倒满了，不是那阵太滑了，那一出去就往后蹬了。鸭子弄得好像青蛙啊！但是你们都违反规定啊，通通上蓝垫了。哦，一开始你们，我刚刚不讲红垫要跳蓝垫吗？你们都违规了，他刚刚后面几棒都违规了，都没有从红垫跳蓝垫啊。哦，对啊，了解了，了解了。跳上去拿拿水，好不好？这个板子呢，不能故意踢开啊！哎，一定要跳上去，没有故意，真的，那是不自觉的滑出去了。踢开，我们黄垫还会再回来。没有，没有故意，真的没有故意。你哪里摔倒，我们蓝垫回来，白垫黄垫回来，再跳一次，再跳一次，对对对对，跳上去然后离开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好，知道了知道了。好，来来来，第一组，来来来，参赛的没有没有。来来来，大米是。我是中正大学排球队郭春英。哦，排球队的，对，平衡感也不错，对。对。大名字？我是中正大学排球队高怡倩。高怡倩，两个都排球队，还年轻，平衡感很好。对了，我是麦寮高中王子睿。好，排球队的更有拉筋啊。对对，你们也平常都是排球道乱练拉筋嘛。对。大名是？我是麦寮高中蔡祥瑞。陈什么？蔡祥瑞。蔡祥瑞。四个同位一组的，一秒数的哦，哎，好不好？第一名就有4000块哦。哦，待会儿我们再来介绍他们，你们先比赛吧。好，请就位。记住哦，倒完的回来也是鸭子走路哈。哎，走回来哈。要全部倒满了哈。来，从红垫上一倍。来，蹲下来，蹲下来。一比幺幺。都没有摔的，他们不是故意的，不是，但是我们游戏还是要有规矩嘛，哦，所以这个桶不能算嘛，重来啊，来你们重来，你们重来，要跳过去啊，如果像刚刚这个女生要啪，又摔过去了，我们就起来站起来，从这边回去了。
桶子不能倒回来。那桶不算的哈。对。啊，跳过哦。那大家用爬的就好了。对啊，不摔的。高手已经很低了。只有第一个是标准的。第一个可以。来，预备，我们要要求严格哦，一比压压。来，跟上，来跳上来。水算，这个水算，好，走回去，前面走，出发，出发，蹲着，蹲着，蹲着，一比幺幺回去，哎，下狱，他下狱了，哎，你快点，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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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们想想看啊，他们才十几岁都搞成累了这样，你还叫我去示范，这要命哦！不是啦，你们两个，你们两个女生一定是想要走演艺圈谐星，对不对？太中意了吧？没有，他没有故意的，因为中意前面马上那么，本来第四桶还第五桶就可以满了嘛。对啊，哎，玩很久，你们玩很久。对啊，哦，你玩真久，秒数152，152。152哈，做不一定啊，现在还是做一望一啊，是第一组嘛。对对对对，接下来我们一人队，一人队来，来来来，你们休息一下啊。那个社七还没完，对不对？对。来来来，你还有谁 ？Mina 也还没完。大哥，这个我就专长了，我帮你配，我帮你配美女哈。好，这个这两个美女怎么样？两个都好，两个都可以，两个都要，都可以啊。那要配一个，要配一个帅哥，要有，对，要有那个壮汉嘛。四个一对哦，四个一对。别在看游戏，不是啊，你们安心二人组也有啊。安心二人组啊，对，看好了，我们示范一次哦。对啊，来，请就位。好，来来，大哥，你队长，你怎么讨论第一棒谁？有，来，我们的庸哥，庸哥。我跟你讲啊，像刚刚如果没有完成你犯规的，我喊停哦，重来。虽然可以重来，可是你体力会更耗。对呀，对不对？所以不要违规了哈。好，来，第一棒准备好了。加油！一比幺幺，因为啊，跳上来。拿着，跳黄店，小心，小心。
安稳呢。三分之一了，来来跳回来，跳回来。秀熙来了，秀熙来了。没有了，再摔手太大了。大哥，大哥，等一下，真的大哥，大哥，你要真屌。假的，水都没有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要来一次屁的！他怎么了？起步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起步了？走路了？他站不起来！跳跳跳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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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跳过去哦！脚为什么一直在那乱动？脚怎么一直劈腿啊？脚没有力了！脚一直在劈腿！脚用力！脚用力！他怎么一直在劈腿啊？我不知道哎，他是扁平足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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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跳下去，来来来，还要走下去哦，跳跳跳，这个最稳，这个最稳，这个跳，跳上去，跳上去，跳上去哦，跳上去哦，跳上去，下来下来，直接直接跳。哎呦，满了满了！有有有满了吗？满了满了！啊啊！满了满了！辛苦了！很棒很棒，我们两个功劳。你哪里有功劳？你就是一次，而且没装了半滴水。等一下等一下，他们三个。我有个问题，为什么我在过的时候，连这边都会有油在泼我？你说这个吗？都会有，每分贝工作。对，最大的问题是Nina，你的脚是怎么了？我的脚。你可不可以再站上来？再站上来看，弄一下，哎，站好，你站好。我知道他这个像什么了。脚站好，你蹲好，你蹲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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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蹲好，不要动。他这很像刚出生的小鹿，有没有？你没有办法蹲，你脚没办法蹲哎，没办法蹲，当兵哎，那你先，你可以深蹲吗？你现在深蹲呢？你先站起来，你先站起来。他没办法蹲嘞，他没办法哎，蹲很高哦。好，啊，你深蹲，深蹲。哦，他真的没办法哎。有人这样，有人这个就扁平。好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哎，示范解释，示范解释。可以了，先下，你赶快下，你赶快下来。哎，你好像那个马戏团表演的那个小丑秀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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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他好像演的哦，可是却不是演的。啊，很棒哎，厉害哦，两个都很完全这组看你们两个的，跟你了哈。哎，不是，我也很努力啊，我至少也没坠落去，都没坠落。我完成。我啦，第一组是因为撞到那同学，不然他不会输嘛。对啊。几秒？141。一十一。我们没撞到水，还只差这么少啊。对，没撞。哎，对啊，因为你们也来来回回的。哎，接下来这组。同学来，这边这边，同学也来报仇一下哈。刚刚看了会不会害怕？一点点，一点点啊！要弃赛吗？不用不用，不用啊！大名叫蔡俊怡，蔡俊怡16岁，14岁，哇！跆拳道练多久？4年吧。4年，所以劈腿没问题吧？可以。对，为什么要劈？不是筋要软，筋要软哦，这个不够软会受伤啊！我刚刚看我筋都在痛了，啊，连看都不舒服啊！对，看都不舒服。那有劈腿吗？哈，有。那个劈砖，劈那个踢把也都会。对，好。非常可爱的一位啊！对对对，好，那跆拳道那么漂亮吗？对啊，你也是跆拳道？不是，是什么？中正大学排球队。啊，排球道。哦，排球队。排球道的。排球队了，排球道。排球道。中正大学的。你是什么时候举球？快攻手。快攻手。速度要快啊！来，跳啊！你这么忧愁是在想家吗？没有啊！你这样大名叫？我叫林承翰。林承翰，也跆拳道。对。哦，你跟他认识吗？
但是同学都一起在练，同学校。你们在一起练多久了？两年。两年了，你现在是一段两段？三段。三段。你住几段？我红衣而已。你红衣哦，红衣小女孩。哦，真的穿红衣耶。对，红去之后还没到初段，对不对？那已经三段了，嗯，你年纪轻就三段了，你几岁？14，我14，14三段，国中开始踢了，幼稚园，哇，幼稚园三段呢，这样你会不会去考选手？会不会？会去考选手啊，将来有机会可以代表国家奥运啊，对不对？三段很厉害，大名叫？我叫李品宽，李品宽啊，对，这个现在几段？一段哦，你好像年纪稍微，对，我是他们学长，学长，哦，好，那就四个一队哦，学长带着学弟学妹们一起来哈，加油，攻城略地来请就位，来，好，这组年纪最近最被看好的，加油啦，来，预备，要按照规矩哦，不然我喊停了哈，哎，加油，来，蹲好，来跳起来，快，这样，抢时间，稳稳的，好，来，这样，来跳黄垫啦，跆拳道的厉害，跆拳道，射手。这样子平衡啊！学长，每个都要去撞头了。哎呦，再一盆就结束了。哎，再一盆就结束了。是啊，因为他们年纪轻啊。对啊，那个第一桶不倒掉，早就满了。对，全部往脸上倒。其实如果没有弄，那三个人就可以满了嘛。哎，差不多。刚刚是你第一棒。哎，我是第三。你第三棒。第一棒全身湿的在这里啦。你是看，天气热想洗澡。是来这边洗澡的啊？突然控制不好。控制不好。前面很好啊。哎，你看他们的。这个稳定度很好，哎，稳定度很好，而且重心放得非常好。对啊，对啊，都没在动，只是刚第一棒呢，往后倾了。对，往后洗澡洗脸。这个应该30斤40斤，这个59秒，59秒，第一名的吧？其他都100多的，哇！如果一人赶不上呢，他们就是第一名了。冠军了哈！来，最后一组来，来最后一组，你们先休息一下。好，主威，看很久了，主威哈，主威来，安心二人组的安心。对，来，你们要挑谁？还有一个女生，还有一个笑啊！你一直看着他，你看我干嘛？想说他们也有长辈带啊，我们应该有个长辈带。真的长辈带。他说刚刚有学长，有学长啊，我们刚好也是海军陆战队，你是学弟嘛？对啊，他是学长哦。猫山，我可以，我找示范赛下去。那个笑，还躲在后面。好，笑。啊，两男两女哦，俊男美女啊，你们这组了，加油了哈！来，请就位。好，要蹲低哦，来蹲低哦。规矩还是要有的哈。好，你第一棒笑，第二棒啊，第三棒谁？第二棒我。好，新娘主位要走。搞不好以他们能力，三棒就结束了啊。好，对，1-1。好，跳上来哦。跳上来，好来。走回去好了，新娘，靠你的，靠男生的，都靠男生的，加油！可以，哇，两桶就结束了嘛？好了，还有，新娘叫回来，哎，叫回来，可以，不要倒闭了，
四个都刚刚跑完就可以了。来来来来来，一定会有一个脱鞋哦。对呀、啊，你看笑笑，你看，我的鞋竟然跑掉，小心小心。所以你现在一直演一演是在那边的。对，演一。你在干嘛？假摔啊？对，刚刚不摔，现在才摔。镜头都来不及拍了。这谁的儿子这么帅？就是你啊。哎，你的现在一只眼睛在这边对，一只眼睛在那边看不到，因为隐形眼镜跑。我有一次戴，我也是第一次戴隐形眼镜，突然下班之后呢，一直跑到这里来了，哎呦，整个就变得一直把它弄很不舒服啊，一直坐高铁不舒服啊。那你现在整个脸的状况出油很严重，哈哈哈哈哈。擦婴儿油你刚有洗婴儿油，他可能不是出油，他是被喷的，是吗？哎，怎么没有呢？你啊，他们几秒？63。哦，好，没关系，已经诚意到了嘛，诚意到，输了一点点。对对对对，哎，你也是那个什么，什么脚不能扁平足吗？扁平足，那有吗？你刚刚有蹲吗？你能蹲吗？还可以啊，哎呦，蹲的蛮好的。你不能蹲吗？不是，因为不是，他应该遗传是不是？不是，因为他小时候走路是踮脚的啊。对，我刚刚也是踮着的。哦，踮很厉害，小时候走路踮脚到现在。那瓜哥会踮脚吗？我不会啊。这么快，硬是不示范就对了。我摔死，我才不要嘞。好，你们这组辛苦了，谢谢。来来来，同学，同学。同学请出列。第三组同学，我们特别请到那个七哥的儿子了，来，小心哦，哎，要跳进来，小心跳，哎，汉子吗？汉子，来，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没有哎，没有了，好了，麻烦你颁奖4000块了哈。哦，当然哦，4000，这是我颁奖的功能。对对对，好，4000块，谢谢恭喜同学，谢谢。谢谢我们齐公子，哎，谢谢，谢谢，我们继续送幸福，哎。这座位于云林斗六的生态园区，非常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旅游，欣赏山林美景真惬意。哎呦，这两天是中秋连假，大家对齐聚一堂，对对，烧烤啊，啊，烤肉嘛，人团圆，等于是烤肉节的意思，是是是。我们多有诚意啊，准备这么多食材，真的吗？哇，都新鲜的，你看看。哇，你看有龙虾、啤酒，还有鸡肉的。那个香菇，那个是玉米嘛？哈，玉米酒啊，这是一定要的啦。啊，这个这是演什么？白菜，白菜。烤肉有烤白菜吗？烤肉啦。螃蟹，螃蟹，哦，对，鸡啊，哇，鸡肉，这一只公鸡，烤鸡是一定要的，烤鸡要，哦，白斩鸡啊，也只有这只大公鸡才能穿的呢。对，你看这是豌豆嘛，好，豌豆，哦，蔬菜要，哎，3点全到了啦，真的。哎，这个是鱿鱼嘛，哈，虾子，它背后，哦，虾子啦，我们套 Q 啦，这个是，哦，这个厉害了，这大便不是啦，哎呀，古时候最爱吃的烤香菇，可以叫古姑姑，这个才叫章鱼，哎，对不对？章鱼啦，你会动吗？有4个眼睛，你好像姥姥，你有4个眼睛，哎呦，哦，对。这个才叫虾吧？龙虾哦，虾妹，你是明虾，它是龙虾。虾妹，你看我们这个食材都准备好了，应有尽有。对，我们就这样，就切成2组好了。哎呦，那你们这5个是一组的嘛？你这个5个一组的。对，好。你们两个呢？从这个烤盘上面有没有？哎，这烤盘哦，不是这。菜盘哦，菜盘啊，就是看你安排什么。第一个先上啤酒啦，上玉米啦，知道菜盘上面啊，对，铁板。上完菜到呢，这个是水盆洗要洗嘛？真的有水。对，我要洗菜啊。那啤酒要冰一下嘛？冰一下。然后呢，一般这个上肉串有没有？这是什么？啊，竹签呢？啊，要青菜串起来。青菜和青肉串起来，虾子也要插进去。串好，自己呢跳到。炭火去烤，灰爪，连灰爪都有。嗯，哇，这很不稳哦。这个木炭做的多好，这个危险，厉害，也不好站。这做单位蛮用心的。那你如果摔下来，下一个食材赶快上。好，对，自己要上，所有食材都放在烤盘上。哎呦，这铁网哎，通通站起来，1秒钟、2秒钟、3秒就熟了，可以吃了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哎，对不对？生火，对，这个是别具新材啊！谁掉下来，谁要回来重洗哦，因为掉在地上都脏了，再洗一次。对。那大家想，如果秒数短的怎么办呢？哎，秒数短，秒数短的就要颁奖给5000块钱。真的啊！
5000块钱，因为一队5个啦。对对对对对，要加油，那是艺人呐，这个穿的这么辛苦不好。其实那个很滑，这边很湿啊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今天还要做摆档，所以刚跑跳蹦还没有摆档过。是啊，这第一道，你们烤盘第一道菜会烤什么？我直接烤肉。你直接烤肉吗？直接烤肉，啤酒到尾。通常都是我先开始啊。对，要有啤酒，啤酒，啤酒，没有啤酒不成局嘛。也是啦，也是。好，那你们五个先来好了，好不好？啤酒先来了，啤酒来。中秋节烧烤特辑，准备要下料了。对对对对，都准备好了。对呀，肚子好饿哦，你们要好好跳哦，肚子都饿了。对呀，现在讲究是什么？吃的要讲究艺术，就青菜要多过肉。玉米、香菇跟白菜。哎，那个香菇卡巧哎，好不？对呀，香菇。香菇跟他老狼哎。来一杯，刚好可以包鸡肉。烤肉版的约。好，玉米先来。玉米来了。要洗玉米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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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熬玉米哦，熬玉米过水了，过水了，不要不要上，不要上，一个个来，我怕他进了不能。插竹签，插竹签，加油了，插竹签插好，顶了顶了，糟糕了，好，你算失败的，算失败的，回来，回来回来回来。过不去啊！啤酒，啤酒，啤酒来，啤酒来！哇，会滑，会滑，哎，还在滑，你看。好，现在啤酒自立自强了。加油，不然我示范一次给你看啊！站起不许。啤酒加油！啤酒，赶快拿竹签啊！啤酒串什么竹签啊？啤酒。赛白赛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跳一个跳一个，哦哦哦，很可爱啊！起来加油！哎，包装可爱，又看不到，看不到了，脸看不到了。把那个，玉米又来了，玉米又来了，玉米，玉米哥，好。接应他，可以接应他了，可以接应他。好，来啤酒，啤酒小姐，啤酒小姐，啤酒小姐，回来回来，肌肉哥，肌肉哥，hold 住 hold 住，看不到，他看不到，他还看不到，笑笑可以看不到，来对，帮他帮他，大家加油。对对对，过去一个，过一个了，终于过一个。我这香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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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再做效果。香菇头断了啦！香菇头。啤酒，小姐，红酒。枪吧，枪吧，红酒。枪吧，枪吧，枪吧。再过。要踩上，要踩上，要踩上！白斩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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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啊！他为什么一直滑倒？太重了哟！太重了，太重！他一直滑倒，我还好掉一个过来，半路那么高的。对呀，这样奶哥生气了。好，姑姑抓高一点。组完成这样，好，好来，啤酒小姐，啤酒站上去，站那里，站那里，加油，加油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，有了啤酒，有了，抓到啤酒，抓到啤酒了，啤酒上去了，终于喝到啤酒了，
鸡肉串来了，鸡肉串来了，鸡肉串要踩，要踩到前面。你抓抓高一点，跳高，直接跳，跳直接跳。OK OK OK。泰山来，白斩鸡终于过了，白斩鸡过了。现在最后了，剩香菇了，香菇，香菇来了，香菇。玉米哥很强啊，玉米哥从头后到尾。玉米哥扛。一秒钟，两秒钟，三秒钟。哦，玉米哥好强，玉米哥，玉米哥从头后到尾，哇，很累，对不对？玉米哥丢奶胸，丢丢奶胸，而且玉米哥还要被香菇给夹断。好好的，怎么会跑到地上啊？对啊，对啊，那个木炭太滑了，对，太滑了，太烫，太烫。但是这是我们的创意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大家都很团结。这样总共几秒？187，187，厉害厉害！白斩鸡，你要扛一下，你每一次过去就下去，每一次过去就下去，也不能怪他，我们烧烤也不会烤整只鸡嘛，太大只了，应该剁一剁啦，我们也拔鸡头先拔掉，对啦对啦。这跟他们以前玩的这个运动项目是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那个是集中训练，这是巧劲，这个超有创意。哇，对，刚刚你的同伴大家都快笑死，接下来该你来笑他们。好了，换你们了啊！加油！对对对，来，你们第二组上来。第二组，你看呐，他们这一组刚刚比第一组的还要难过，还难过，因为他们的东西都很巨大。虽然说他们是两男三女，对，但刚刚大根的表现也算女生的表现了，对，差不多一样。女生会比较轻哦，男生可能像那公鸡咣咣。啊，对对啊，对对，来加油加油啊！第一棒是谁？哎，好，螃蟹哥，螃蟹可以啊，你们一个有1000块呢，哈，5000块啊，预备，好，廖庸。上菜盘了，上菜盘了。好来，好廖用螃蟹，螃蟹哥，你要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还要试水，螃蟹还会跑，怎么要水柱稳呢？好来哦来哦来哦，螃蟹最困难的一个部分，螃蟹，谁能够当玉米哥呢？螃蟹，哦可以可以可以，跟白大一样，螃蟹要来当玉米哥，加油螃蟹，没有动力啊。很明显的不太优，对，不优不优，啊下来，不行了，再来一次，完蛋，加油，不行，这么油啊，太油了，豌豆豌豆，豌豆，三点全落的豌豆，你要自己刷盆子，你要自己刷盆子，不是。你当玉米，你当玉米，你假摔，假摔，你假摔，踩到自己的尾巴，不是你假摔啊，踩到自己的尾巴了，太惨了，把它捡起来，你有神教，教我了，神教，教我了，啊，他没有，没有，这综艺效果没有，我跳跳的，他没有往起来，对对对，他来当玉米哥，他当玉米哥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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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玩，太远了太远。好烂哦！鸭子，麻烦现在知道刚刚香菇有多强了吗？加油！加油！不要踩到你，踩到自己！加油！你想，你想干嘛？加油！
这个很厉害哎！哎，你刚刚那个自由落体超帅的，超帅！对啊，你今天这个跑，那个要配音啊，中间吗？下巴还在，还在，整个那种，那个太经典了，是是哇，真神！本来我们期待他当玉米哥，对，结果螃蟹都自己过不去啊，玉米哥变这样，对啊，总要有一个人出来当玉米哥，不然万不服不了了。哎，我也很卖力了，精彩，精彩，精彩！哎，我猜大概160几秒。181，赢了。好，待会呢，一人组会颁奖给你们。接下来这个游戏呢，我们刚刚中秋节嘛，对，与民同乐，要。我们观众朋友呢，也要穿这个衣服来玩。好，来，第一组都准备好了。好，这是观众了啊。来，你们去脱衣服给亲。哇，我们马上就把衣服穿。他们以为不用穿衣服，对，这样在烧烤什么？刚刚他们还在后面笑他们。对啊，你大名叫黄奕君。黄奕君啊，什么学校啊？麦寮高中。麦寮高中，现在都是麦寮高中了。麦寮高中，你都是麦寮高中的。吴成佑，许乔凯，方颖。中秋节有烤肉吗？有，跟家里人了。对。同学会在一起烤肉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你没有烤过肉？没被噎到啊？有啊，就是你是跟家人烤，还是跟同学烤？家人，假的都是基本上没有跟同学烤过肉啊。对的，基本上是同家人。有跟女朋友一起烤肉吗？还没有，我跟家人。我跟家人。还没交女朋友？这个不好说。现在没有了。妈妈会看，妈妈会看。而且现在中秋节，大家正在看。因为啦，因为你都戴着面具，应该认不出来。认不出来吗？家里会认不出来。你刚刚叫人家讲名字，马上躲起来了。已经讲过名字了。讲过了啦。你们谁要当玉米？哦，玉米哥在里面。有。看谁先过去了啦。对，这不一定玉米啊，谁在当那个中流砥柱的？对啊，可能是公鸡哥啊。有可能是啤酒妹，要帮忙的，香菇哥，有可能。那你们棒是谁排呢？啤酒，你来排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们好好去安排。待会儿另外一组，你们赢的也是5000块。加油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请就位。与民同乐啊！接下来是观众这一组了，这是代表叫什么高中？哎，刚刚麦寮高中，预备。第一位，香菇哥，加油！看那个香菇哥，香菇头真的很正。他刚刚不是说叫啤酒当玉米哥吗？对，是啤酒的第一个。他不是叫啤酒当玉米哥吗？他自己也当玉米哥。改变战略了，改变战术，跳高一点。哦，hold 不住。然后没有动力。刚刚还踢不到，他还想用他的，我推一下，推，拉一下，那边推一下，那边推一下，那边拉一下，那边推一下。
啊，你自己要来啊，你自己要来，不能让别人啊。没关系啊，他硬要当第一棒。好，他就是想要先过去。可以，他想过去。为我们香菇真的花了。抓绳子，抓绳子。哦，大家都看到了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这个落地要时间的抓。又来了。下去，下去。穿后面，跳，跳下去，跳下去。好像有人在那边了，没有人嘛。没有。他一直在那干嘛？一直招手，好像后面有人呢。谁啊？不要啊！谁？这个很可怕。好，回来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白菜哥上。白菜来了。这太难了，太难。白菜哥，哎，恰恰得。这招聪明哦，这招聪明。攻击来，攻击来了。哎呦，哎，不行哎。果然是最难跳。刚刚不是说啤酒妹吗？啤酒来了。没想到是玉米哥，完蛋了，把木炭踢掉了。哦，厉害了，师傅有失误了。玉米还是比较厉害，玉米厉害。香菇来了，香菇。有希望。帮忙了，有人在前面了。哦，现在又这么好了。刚刚不那么好。对啊。白菜来了。因为有人甩那个棒子给他。来来来，要不然他没办法。瘦小啊，对，而且他们本来活动力很强啊。哎，你讲还没开始，好像徐新良啊。现在是徐新良吗？脚会留在这里。徐新良，各种方式的摔。香菇头，你一开始我问你谁会当玉米哥，你说啤酒妹，结果上去你第一个就跑上去，而且你连跳两次都没过，嗯，效果还好。你们哎，穿玉米的都好厉害哦。结果刚刚跟前面一模一样，玉米的很厉害，嗯，公鸡的很烂。刚刚你就是这样滑，你有看到你的影子吗？你刚刚在模仿我，对不对？有过之而无不及啊！另外，刚刚是你对不对？米娜，对对对，整个这个滑跟柱子，这样下来自由落体，没有看到自由落体。对，你刚刚看不到的嘛？刚刚你看到一模一样，一样啊！那个公鸡不是吗？他蛮厉害的，没有你比较厉害，你滑的比较干脆。哎，但是你不知道该骑什么，那么骑哈，啊，疯狂，鸡啊，鸡就真的鸡啊，鸡鸡鸡鸡，对，是是是，好不容易上来了，滑鸡啊，滑鸡啊，滑鸡啊，而且这个香菇头。我觉得很奇怪，他前面晃晃晃晃不上去嘛。当有人接应他的时候，他一直砰砰砰就进去了。对啊，好像不用有人接他一样。重点是真的要有人接应，棍子才滑过来，他能顺势。对了，对，他没有那棍子，你看他没有摆荡的力量。而且你前面一直在招手，是前面有人吗？没有，很可怕哎！你吓我们一跳嘞！我没看到谁啊？过去时候一直招哎，过去时候一直好像会有人，就没人呢、啊。对，这两位蛮尽责的，只能说非常尽责，对不对？累不累？哎。没，还好，累到没没没，飞超高的，哎，飞超高，飞很高，累吗？不会啊，好玩吗？好玩，好玩，几秒？秒数，201，好，201，不要失望。你
你们不要失望，你们要好好笑你们的同学。好，你们同学要来了。对对，他们也是准备好，也是同学嘛，对不对？都认识的。都是麦聊嘛啊，好，好来，那这一组如果你看谁赢嘛，他两百零，要跌破201，你们就有奖金了，也是5000块哦，中秋佳节快乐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加油加油！等一下，刚刚都没有，你们的策略是，你把那些章鱼过去吸住，然后帮他们，没有，就是直接完胜他们。完成他们？什么叫直接完成他们？就是直接就一次就搞定了。对，没错。没有人要帮当那个玉米哥。哦，就是在那边扶着，然后一个一个接。有吗？你会去扶吗？对，没错，就是你。所以他是中流砥柱了。就他了。你大名叫李云峰。李云峰，来。对，李云峰，那你第一次就 OK 了。他说他一次就 OK 了。你看，李云峰一开始就风言风语了。哎，一个，看他能不能完成了。好了，那刚才这个一次 OK 了。高马上来的，倒影。哦，有机会，有机会。哦，定格，抓不到，还有力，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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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八成不及量，快八成不及量。好辛苦，好难哦。哦，加速抓，加速。快点，稳住，稳住。这个。拉回来。这下子还自动去壳。我看螃蟹会是最大的螃蟹。这个永远上不去了。这个永远上不去了。章鱼哥，好不容易上去，结果又滑下来。哦，上是，来踢近点，跳跳。你过了，他们就过了。你过就过一半了。正好。你过就过一半。稳住。抱住上面，抱住上面。自主能力哦！你们在干嘛？他永远过不去的。张明哥，人生出题，终于过了。张明哥过了，也就差不多过了三分之一了。超厉害！你是谁？蛮厉害的，这边看。这么厉害！
做法已经做在了，抓裙子，抓裙子，跳起来，坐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没力，没力，他手没力了，他整个坐都坐不住了。好可怜的螃蟹，辛苦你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我很想问他，这辈子有没有做过这么累的运动？有吗？好可爱哦。没有，哦，还要叫他自己跳，那怎么可能自己跳嘛？那最后关个洞，还把菜盘直接放到这边来。我想说他做的可能荡过去，没想到做的还要滑下来。真的太厉害了！那个说大话的章鱼哥，你怎么了？你不是说你要定杆吗？你要定杆，我是相信我的队友们。哦，他让我失望了，你让大家失望了。你根本爬到第五次才爬上去，哎，都很累，而且还有虾子自动去壳的，有没有？都已经去壳去人家，壳已经去烂了。那我们给他掌声鼓励。中秋节是你们难忘的回忆啊！是的，是的。就喜哥，来麻烦你啊。他们失败的，我要颁奖给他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今天最爆笑。啊，对呀，你是说螃蟹爆笑爆笑双人组？你说这两个？啊，因为他跑回来还在那边滑倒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两个真的是。刚刚根本没拍到，他回来第六趟、第七趟，直接滑的。够了，搞不好。所以你要安慰奖吗？对呀，这两个最辛苦啊。那你钱够对吗？够了，当然够。这1000块，一百块而已。好，一百。他说你们很努力。对呀，这两个够努力的。安慰奖金了，安慰奖金了。中秋节嘛，对，人人团圆，这气氛多好。那你们这组先后退了，我们先获胜的获胜的队伍，观众观众，学生学生来，谢谢齐哥，恭喜同学，同学太厉害。是是是是，谢谢同学。卖掉高中，卖掉卖掉高中。接下来还有艺人的来，请出列。艺人队获胜，来，吴祖威，来来谢谢。麻烦你，麻烦你。那多少？1人1000了，1人1000了。1人1000，总共5000。来来来，好，来这边，谢谢，5000，谢谢，谢谢。现在还有呢，你好，谢谢齐哥。哦，今天是东西嘛，要讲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来先讲。来来来，啊，还是要送观众的。来，请讲。没有，那都红雪红景天，红景天。还有叶黄素，一直在讲的，对的。就是把酒抹后来叶黄素，对，那个是水银灯，水银灯不用看成月亮，水银灯，水银灯，珍珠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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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。我是讲那中秋节嘛，气氛嘛是爱有。哎，中秋节我们这边大日子啊，对啊，连假呢。播出的那个时间，我们连续3天，这边一定会点灯吗？一定爆满。好，大家来烤肉，烤肉嘛。中秋节之后烤肉的。那个最佳时机，这边是最佳地点。哦，那这个礼物呢是齐哥提供要送给我们网友们的，对，就是盖小街的红景天，对，啊，街的叶红树，珍珠盖，珍珠盖，真的珍珠，真的珍珠，好好好，珍珠盖，真的珍珠，谢谢齐哥，谢谢齐哥了，谢谢。我们今天大家都很卖力的演出啊，这个虽然天后不佳，但是我们努力把节目也完成了，是的，也祝大家中秋佳节愉快，中秋节快乐。守住你是说我们的作品大集合。